来看看在农村，待在村主爸妈身边的农村生活有多幸福。这我也给我记好，就给你落水落馍。这不是还有带鱼的？啊，弄砂锅带鱼吃饱吗？中想吃啊。再炒个绿豆芽。卷饼炒醋溜豆芽吧。这不豆芽。再炒呀辣椒炒豇豆吧爸。啊，中啊。早都想吃。你都想吃几天？青椒都放在冰箱里好些天，放不出来。该吃了吧？切成丝儿。这一半弄开水和，一半弄凉水和。放点盐。把它盖上停半个小时。把面揉揉，然后给它盖成那长条，揪成小卷。这边盖开薄点。哎呦，你盖吧妈，我还没洗漱呢。那你盖你收拾吧。这几天熬夜，皮肤又暗又黄的，黑眼圈还很明显。用这个毛戈平鱼子酱面膜补救一下，它是很丝滑的奶油质地，上脸超级舒服，冰冰凉凉的。厚厚涂上一层，等15到20分钟。用完肤色亮了不少，脸也饱满了，还很水润。我按它蒸1分2分都弄完，烧着烫哟，凉凉。现在翻平，这有这带鱼消耗消耗。啊，这我砂锅带鱼啊。花椒，红姜丝，海酱，加点开水，糖。倒点白醋。哟，这咕咚5分钟都弄完。再炒鸡蛋。弄这么多鸡蛋吧？多炒点人多，你多炒点不够吃。哎呀，这鸡蛋不一样，有点黄黄，有点黄不老黄。鸡蛋先弄出来。出锅。炒豇豆先跟辣椒炒炒。这蘸着馍得多香哩！香油了。带鱼了啊！吃呗。我先吃一块带鱼再说。你这玩意儿卷。想吃带鱼的。这些菜配上豇豆，香晕呀！真香啊！可劲道吧？就是这菜，每件菜都不好吃。太下馍啊！这是卷着吃。